阿绿，你给我站住！这时，阿绿杀了个回马枪，哈哈，这叫调虎离山。我的目标是这个盒子。在阿绿看来，这些小按钮都是宝藏，这都是我在地球上学的，没想到流行的这么快。这时，阿绿的肚子有些饿了。你先别叫，看我能不能给你弄些吃的。你看起来很顺眼，就你了。第一个按钮会是什么呢？你慢点，是快乐水，这个我懂。要先打开放气。你以为阿绿只是打开放气吗？其实并没有那么简单。不愧是快乐水，真的是让人好快乐呀！如果能再来一瓶就好了。可是阿绿什么都没倒出来，真的是扫兴。他只好再次出发去寻找新的食物。反正这么多按钮，再按一个就是了。这回会掉下来什么呢？我的天哪，那么多！原来是乐高积木。看来这次阿绿的美食计划是要泡汤了。慢点，还没掉完吗？此时的阿绿真的是饿坏了。这个是积木型的饼干吗？让我尝尝。它好像对我不太友好。哎呦我的妈！这根本就不是什么饼干，是真的积木。阿绿随手一扔，积木开始在按钮上弹跳开来，弹跳了一圈，又回到了阿绿这里。这都什么事儿啊？天哪，是甜甜圈！阿绿像是遇到了救命稻草，这回他先闻了闻，又舔了舔，确实是甜甜圈。可当他一张口，这什么声音？是谁在打我？在场根本没有人，有可能是我的幻觉。到底是谁在打我？此时，甜甜圈竟然动了起来。有鬼，有鬼呀！没想到这个甜甜圈竟然是小红，叫你在套路我。